今天呢，我们这辆自行车出现了一个刹车刹不住的情况。经过我们的查看呢，发现这辆自行车采用了一个鼓刹的结构，还是比较少的啊。然后我们再去细看啊，这个鼓刹原来是损坏了。那潘老爹，这块鼓刹损坏在哪里呢？这里一个刹皮断了，我们拆下来就行了。好，我们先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好，我是潘老弟。可以看到，咱们这个鼓刹呢也是用了很久了啊。用电动手电钻把两侧的轴螺丝给拆掉，然后我们的鼓刹呢就可以拿下来了。这边还有一颗螺丝啊，等一会儿这颗螺丝呢还需要拆下。自行车相比于电动车是好拆了不少。现在鼓刹这一块的刹线螺丝，这边还有2颗固定螺丝啊。上面一颗把它拆掉啊。来拆掉上面一颗，应该就能拆下来了。因为我刚刚发现了下面一颗螺丝呢是固定咱们的刹线这一块的机构啊。好，我们现在把上面一颗螺丝给拿下，应该是可以的。把轮子给拿掉了，你看刹皮断了。啊，是的。那么根据咱们的更换原则呢，一般是里面的刹皮坏掉了，我们这个就整套更换了。可以看到，潘老弟现在拿了一个新的鼓刹过来啊，这个就是我们新的鼓刹。而旁边呢，就是我们更换下来的老鼓刹。那么现在呢，潘老爹需要把新的鼓刹给安装上去啊。下面我们请潘老爹继续吧。把这个旧的刹鼓盘把它下来啊。好，旧的呢还要拆下，逆时针把它拆下来。大家注意这个方向啊，是逆时针一个拆卸的方向啊。好，我们新的鼓刹也是有这一块的，把新鼓刹顺时针方向给安装上去啊，安装紧一点啊，拧到位啊，对，拧到位。好的，然后再把包含刹皮的那一侧给固定上去啊。这个里要滴2个地片啊，不然它这个擦这个刹盘的。大家可以看到，如果不加垫片的话，咱们这个鼓刹呢是不是就很往里面走啊？它这样呢，刹盘就会严重的磨损我们鼓刹壳啊，导致我们鼓刹提前报废啊，而且刹车效果非常差。所以呢，我们需要在咱们刹车盘里面加2块垫片啊，让我们的鼓刹呢离这个刹车盘稍远一些。来，我们看一下效果。哎，这个正好了。现在这个位置是不是就真正好了？对，非常的完美啊。所以大家在安装的时候啊，这一块一定要注意一点啊，都是一些小技巧啊。但是这些技巧如果你没有注意的话，那你这个鼓刹啊就白安装了。好，我们现在把它还原。哎，这边是一个鱼尾啊。大家在我们的频道呢，经常可以看到一些老式自行车的维修啊，因为咱们店也是我们街道目前修老式自行车的唯一一家店了，而且我看网上也很少有朋友啊去做这一块的视频，所以呢，我们打算把老式自行车的维修呢给大家好好的讲解一下。好，这一块的螺丝把它拧上啊。刚刚我们不是把上面的螺丝给拆下来了吗？下面呢，我们就把它装回去。好，现在就开始安装啊。哎，把这一块给拧紧啊。等会儿我们再试一下这个刹车是否成功啊，看看换了新鼓刹之后这个刹车效果怎么样。下面呢就开始把咱们的刹线呢连接上去啊，就是调整我们刹车的灵活度了。先把螺丝给拧上去啊，然后我们试一下这个刹车呢灵不灵活。好，我们翻过来看看一下啊。现在呢开始摇动轮圈，然后刹车，非常的灵活。那么代表本期视频的一个鼓刹更换非常成功。好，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拜拜。